小姐姐3、4年前做了个假拉皮，显得疤痕还有刀耳很严重。现在是术后第1天，刀耳变成了原疤耳，疤痕也给它解决了，整个下颌线也比较清晰，这多好看！现在还是比较肿胀的一个状态，期待小姐姐的恢复。术后第1天，王院长亲自换药，满意不满意？小姐姐，满意，非常满意，非常满意，心病没了是不是？这一趟真是来值了。